阿吉说的花花，咪咪冲哈嘛唔吃里女呀，我的第一个手用哈把黑人阿喽，我的第一个手用哈一爸爸是妈妈呢，阿苗吃只你抓嘛，等下拉错阿喽，我的第一个手用哈一爸爸咪呀，撒加利亚阿是一妈妈咪呀，伊丽莎白阿喽，我的第一个手用哈一妈妈伊丽莎白呀，吃阿苗吃娃嘛乌呢，咱女嘛娃嘛咱母提娃阿喽。天天抓菜，我的第一个手用哈一爸爸撒加利亚呢，地帕的话俺妈问你，我可以挂，为啥的学个多么点菜？差别是什么哈提话呢？一把提挂拉是撒加利亚，他就比别个喽。我的是什么哈呢？努迪亚嘛我可去的，为啥那罗个喽比别个喽？撒加利亚努比尔努伊什么呢？在努在提话很个啷个比别个喽？我的撒加利亚呢？我伊什么呢？阿苗吃不是？在努爱咪嘛呢？在努很只爱咪古了比别个喽？我的是什么哈呢？努我别去的嘛家嘛不呢？我别嘛干嘛多？吃啦嘛天天过吃？努呢？努啥话推嘛只比别个喽？我的第一个手用哈伊妈妈，伊丽莎白呢，在努提话很个喽。一年话是在乌扎比出配出扎不呢？一年话比个苗吃，嘎吃是一碗一挂路扎啦喽。我在跟在努扎的，撒加利亚米那嘛比个，一话是在乌扎呢，都在过。我的结果，我的第一个手用哈伊妈妈伊丽莎白呢，伊米呢用哈阿罗比别个喽。我猜一年话很苦啊比，是在乌扎瓜，用哈米大手提话米嘛做。我的阿妈问你一话能错的错比，是在乌扎苗呢，都在阿里都做了。我的阿妈问你，我的第一个手用哈伊爸爸撒加利亚的，不撇的撇的是，伊扎的米个那么比个不个咋喽？我猜我的第一个是用哈伊爸爸撒加利亚呢，我在米呢用哈阿罗比摩嘎罗。我的结果，我的第一个是用哈伊爸爸撒加利亚呢，啥话推荐哟？我的结果撒加利亚呢，为啥得学个多么嘛呢？也是里部，若是把为啥得学个阿廖班呢？伊那伊把学不得，对你来说，伊话比如学罗妈咪一个比为啥得学个多么？大喽，我看呢，我的第一个是有哈呢，听你的听你，乌拉嘛乌你，咱女咱呢，来是乌拉是哈塞就拉喽，也是里拉说的，某个嘛嘿你，嘛吃拉是他波，一年里吃瓜掉喽，听嘛呢，我的第一个是有哈，很拉嘛妈咪啊喽，那可如个拉是，阿就是的阿克什么哇。